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肚子。今天我们来开箱。那要开箱什么呢？就开箱这一把键盘，这是我新买的键盘，人生第一把机械式键盘，它是金士顿 HyperX， 然后我买的是蓝轴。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箱。OK， 开始开箱，有点紧张啊。哇，真香啊！来看一下配件有什么，有说明书，这不知道什么东西，然后还有线。好，先放着。开这个键盘。它其实蛮有重量的哦。好，我的开箱都到这里，大家拜拜。好，开个小玩笑，还是让大家听一下这个蓝轴的声音啊。哦，非常的清脆响亮啊。这一把2000多。有点贵啊，就这样，拜拜。